肖申克的救赎上映25周年，要么汲汲余生，要么碌碌于死。1994年9月，肖申克的救赎上映，虽然票房惨淡，且当年的奥斯卡金像奖上得到7项提名，但最终一无所获。但这并不能影响他成为无数人心中的影史最佳。他是 IMDB 史上250部最佳影片和豆瓣电影排行榜的双料第一名。我们每天在闹钟的驱赶下起床，拖着沉重的躯壳挤上拥挤的地铁，漫无目的地刷着手机玩着游戏，匆匆忙忙地打卡上班，带着疲倦不堪的身体打卡下班。鲁迅先生说过，瑞德按部就班地在监狱里生活了30多年，他早就失去斗志和希望，变得习惯和麻木，寻着昔年老友的足迹，在安静如诗的田园石墙下，瑞德哪是再读一封老友的旧信呢？03，汲汲余生 vs 碌碌于死。在影片中，安迪说，那一刻他是自由的，老布选择碌碌于死的那条路，只有他死前在冰冷的柱子上刻下的那句布鲁斯曾经来过，证明他曾经活过。